这个你没有办法算哦，这个你必须要透过一个程序啊，你要透过一个统计的if的，不是所有的if的程序。你要透过一个 if 的程序，它就是1，不然就是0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跟刚刚一样了，我们要看一下我们要做什么啊？我们来看一下，它第一个，它是告诉你说，至少、最少啊，小于等于。至少是这一个。我们把它写在这里好不好？所以来，我们来看哦，至少是15% 哦。它至少是0.15啊。所以这里呢就是0.15，但这要改成 P， P 等于0.15，小于0.15。什么叫大？没差。你喜欢大写啊？把它换。按照那个，然后基本上呢，也要算标准物，所以你要算标准物，标准物怎么算呢？标准物等于 P 乘上1减 P， 好，所以是0.15乘上1减掉0.15，除以30个样本，然后你要去开根号它。这是你的标准物。好，检定统计量呢，就是你要算平均数哈，刚刚漏了一个平均数了。你要去算平均数哈，平均数 average， 这大家同学都知道了啊。好，这个全部0.2啊，所以你的检定统计量怎么算呢？你的检定统计量怎么算呢？我们来看一下检定统计量怎么算哦。检定统计量是 P 0.2减掉宣称值0.15，除以什么？标准物，算出来是0.76多啊。0.2减掉0.15除以这个标准物，那因为它这个是临界值啊，临界值来讲的话呢，它这是左尾的临界值，所以它是负数啊，所以是 normal 的 SIMV 0.05，题目给的，所以负的1.645。好，计算的 P 值。normal 的 SDIST 0.77多哈，所以同学这第一题已经结束了哈，因为 z 值等于0.7670大于1.6445，所以接受 H0。好。因为 P 值等于0.7784，所以接受 H0。这个是第一个啊。那我们来看小于等于的啊，小于等于的。小于等于的做法哈，完全一模一样的哈。
但是呢，它的这个做法呢，其实都一模一样哈。你只要看它的检定总计量在这里啊，检定总计量在这里。那只不过说它这是右为检定哦，所以它的临界值呢会变成是正的。然后呢，它的 P 值呢会变成1来减掉它。所以同学你会发现呢，它现在是这样哈，结论是一样的。只不过你的写法是怎样？0.76多，它小于1.6449，所以它接受 H0。0.2216大于0.05，所以接受 H0。好人做到底哈，这边。谢谢。在这边哦，如果你是不等的话呢，等跟不等的话呢，如果你不等的话呢，同学他的检定统计量都一样的，它的检定统计量事实上是一样的。可是它的临界值呢就不太一样了哦。它的临界值我们刚刚用的是0.05，对不对？这时候你要除以2哦，因为它是双尾。然后我们跟这个来去做比较，所以你是跟1.96来去做比较啊，所以你会发现一样的哈。你会发现一件事哈，0.0707670，它小于多少？1.95，1.9600哦，所以接受 H0。它的 P 值呢？它的 P 值呢？要是0.4432。大于0.05，所以接受 H0。为什么这样来？一样，我在这边画个图给同学看。P 值不是在这里吗？所以呢，你会因为 P 等于 normal SDIST 0.7670，所以算出来答案是多少？算出来答案是0.7784，它大于5%，所以接受 H0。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知道这边是拒绝区，对不对？那这个跟它是对称的，所以这边是1.645，所以你的 z 值呢等于0.76多，在这里0.7670， 0.7670大于对不起，小于1.645，所以我要怎样？接受 H0。有没有？是不是也是接受 H0？ 好，然后这边呢 ，P 值呢 ，P 值它是从这边来的，拒绝区在这边，所以 P 值从这边来的，这边刚好这一块，这两个相加等于1，所以你会发现呢 ，P 值等于什么？1减掉 normal 的 SDIST。0.7670，所以这算出来是0.2216，它大于5%，所以也是接受 H0。好，最后一个就是补充的双尾的啊，双尾同学要会哦啊。考试呢题目是随机的啦啊，所以他抓出来，搞不好你是双尾啊。
双尾 H0 P 等于0.15 H1 P 不等于0.15，所以它两边是1.96负1.96，所以这边是拒绝区，这边是拒绝区。一样，你的 z 值等于多少？0.7670小于1.96，所以我要接受 H0。你的 P 值0.7670在这里哦，0.7670在这里，所以你是 P 值你要等于什么？1减掉 normal 的 S DIST 0.7670，可是同学你要记得，你这是双尾，你要乘以2，乘以2的结果是0.4432大于5%，所以接受 H0，所以它根本就是0.15啊，大于等于小于，就是它都接受了，所以它这根本就是0.15，好。